所以说，这个再凶猛的藏獒，它们对孩子是显得比较温柔可爱的，不像有些人所理解的藏獒凶，藏獒会咬这个主人。其实藏獒天生下来，它们是具有这个忠诚和温柔的，它们对自家人永远是温柔，对自家的孩子、对弱小，它们永远是处于保护的一个状态，它们不会去伤害弱小，即使不是他们的孩子。它也可以让其他孩子吃它的奶啊，这就是藏獒最聪明的一个部分。大家喜欢这样的藏獒吗？要是喜欢，那就给我来一个强烈的推荐啊！看，一群小家伙围着这个妈妈在找奶了。其实有几个小家伙不是凯特的孩子，是青海的孩子，他们混在了一起，但是他们现在已经是相处的比较融洽，妈妈也没有挑选。妈妈任由他们在吃，随便，只要你们肚子饿了，你们都可以过来吃，啊！看，青海躺到了一边啊，表现了一个王者的姿态。凯特就一直在喂着小藏獒，他在帮这个小藏獒收拾卫生啊，打扫卫生，让这个小藏獒加快的消化，加速消化啊！好，快过来，来，小家伙别吃了啊！大家喜欢吗？喜欢这样的原生态藏獒吗？喜欢那就给我一个小红心吧，谢谢大家啊！